养生秘方何处藏？朋友圈里来帮忙。大家好，我是铁峰，阿志、小鱼在身旁，让您养生不迷茫。节目一开始啊，我想先跟你们两个做个小测试。嗯，哎，你们俩那儿我放了点硬币，看着没？看着了。这铁峰哥今天要带我们抓娃娃去吗？嗯，我先问你，有锁骨没有？你们？啊，那必须的呀！碰枪口上了这个问题啊！啊，这是，哎呀，我也曾经有过锁骨啊。这个准备这个硬币是干嘛呢？你们也能想到，看你们锁骨上能放几个硬币？锁骨上放硬币，那分分钟铁峰哥你准备这几个不够用，不够，看你有多少钱吧。先放。行了，赶紧拿下来吧啊！我就测试一下。为什么说这个事儿呢？因为前段时间有个非常流行这么一个实验啊，大家都在往这放硬币。为什么说这个身材好瘦啊？你俩身材好瘦这事儿我承认，羡慕吧？羡慕啊！我也瘦，我也曾经这么放过啊。但我想跟你说另外一件事儿，什么事儿呢？就是这种现象可能和一种疾病有关啊。怎么还能和疾病有关呢？我都开始害怕了。哎呀，你别信铁峰哥，他呢，他说的这个锁骨，这放个硬币就能瘦了就有病啊？他就是嫉妒羡慕咱们。还别不信，就2021年啊，国家疾病控制中心发布的那么个消息，说全国各地居民前10大致死疾病啊，这死亡率有个排行榜。这个排行榜上啊，不论是男性还是女性，第三位的就是这种病啊。小玉，你看看来铁峰哥这还是开始玩认真的了，说明这个男女比例它是均等的。对啊，就说了，你们两个别不相信。你们想知道这是什么病吗？想知道，那咱就马上请出今天的权威专家来为我们揭晓答案。有请北方呼吸病研究院副院长刘鑫主任，掌声有请，欢迎您。哎，主持人好，各位观众好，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刘鑫，沈阳燕都哮喘病医院特聘专家，全国咳喘疑难病会诊中心主任，北方呼吸病研究院副院长、主任研究员。刘主任呢？哎，您呢？赶快跟大家说一说，就我们刚才说的这个病，它到底是一个什么病呢？好的，它这个实际上是在我们医学上叫慢性阻塞性肺疾病，简称慢阻肺。这个病呢，实际上是一个非常常见的而且多发的一个疾病。据我们官方的统计啊，现在就是这个发病的人数啊，在我们国家总数超过1亿了。但是很多老百姓呢，甚至到今天为止没听说这个病。那么今天有个机会，大家了解一下这个病。对，这个每年11月的第三个星期的星期三是世界慢阻肺日。那我们看看今年世界慢阻肺日就是11月17号。我有这么一个感触啊，有这么一个想法哈、说当有这么一个疾病，有这么一个日子，专门来普及它的相关知识，来纪念它，来宣传它，甚至整个这个月都要宣传这个疾病的时候，它说明两个问题。哪两个问题呢？第一，这个病啊，社会普遍认知度不够，需要宣传，需要普及。对对。第二，这个病它绝对不是个小病。对对，不对？它一定是有着重大危害的这样的一种疾病，对吧？对，慢阻肺啊，它是我们中国人中目前最常见的疾病之一啊，我们号称四大慢性疾病之一了。这跟我们的这个整个生活环境、生活方式有很大的关系啊，它比较严重的危害着我们人体的健康，所以我们对它的相关的知识要有一定的了解啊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对，就是不管你有没有这个病，你得知道它的相关知识。对，对吧？对。那这样啊，刘老师啊，您先跟我们来普及一下，节目一开始我们做的那个小测试，他为什么说锁骨这个有窝，他可能是得了慢阻肺呢？啊，是这样的情况啊。这个慢阻肺啊，它的其中一个主要的症状，我们讲啊，就叫咳嗽咳痰、呼吸困难。这个呼吸困难，当人感觉到呼吸困难的时候，人不就是用劲儿的往里面吸气儿嘛？对啊。
对，往里面吸气儿，在吸使劲吸气的时候，这个胸腔就有一个负压，这个锁骨上的这个皮肤比较薄，它就会凹陷进去。那你好比我们用一个吸管啊，用力吸饮料，用力吸饮料的时候，这个用力的时候呢，我们腮帮子就会凹进去，这是一个道理。啊、对，啊，真是到了一定年纪很大的时候啊。对，比如说50岁啊60岁啊，人长得很瘦，然后这个肩窝深陷，对，那就很，你就得考虑会不会是一个慢阻肺了啊。对，这个刚才。